不知道发生了什么。你不能在这公共场合下，当时孩子都在呢，还看着心里也特难过。朋友们，真的不能再便宜了，真的是买到就是赚到。我们是私人养殖直发，一只也是批发价。评论区打上我想要，我告诉你多少钱。In den Wind gespuckt und salziges Wasser geschluckt.男人的底气永远来自于实力和人民币。没有结过婚，没有去过大城市，土生土长的农村人，这就是我家。信号不好，前面后面都是山。我是。离我那么远，再靠近我一点。可是雪不进双眼，看不见你小白的望眼。心甘情愿囚禁在身人，天设上路。一番粗，邀月饮尽一杯无，尝不尽这世间离别苦。我乃人间一。菜你会吗？你会吗，小哥？你会吗，小哥？悠悠岁月。你头上的霜呀，肩上的雨哟，小小的那堆东西，明天要追你到哪里？不改心头的轨迹。风吹你身上的伤呀，身旁的乌有，身后的山河万里。此生让我来读红色彼岸花，花瓣遍地撒，谁会在乎他在哭泣呀？佛将对千年，没见佛升天。太香了，想吃来我直播锅。这叫面包蟹，看到没有？这里边是有几个部分，有膏有黄有肉。哇塞，抱着啃太香了啊！靚嘢，新鮮滾熱辣啦，狗肉攞雪，所謂啲嘅喵仔攞。哎呀，天哪！我怎么了？我的妈！我的天，不是啊！天，请你们到这边大家看下去，我的石头和大神似的。塑料撕碎机主要针对废旧托盘、废旧轮胎、机头料、大蓝桶。110多斤啊，吐了完了啊！
亚东镇天地良家史超哥笨猪肉店啊，质量永远必须放到第一位啊！秃噜玩意儿就像秃噜小鸡似的，就是玩意儿，干就完了啊！活叔拍视频了，放我微信朋友圈随便看啊，随便看。有造假视频，还是那话，抓住必须奖励5千块钱啊！今天我也不赢了，今天蹲你。都说你这娃娃可贵硬，这不也不赢了。朝阳，朝阳，来鼓励。我去帮。来鼓励成本，鼓励成本。一个大猪啊，大头猪，马上那个。好的，这看到啊，这个今天的一个大猪啊，看呢有点受够了，我天哪，瘦的有小比熊嘛！哎呦我天哪！哎呦，吓坏了，吓坏了！哎呦，那是狗肉色！天哪！哎呦，一直在挣扎呢。哎呦，进狗肉车了！我天，这么多人，我就想不愿意进。拥抱彩虹，勇敢的向着风，拥抱彩虹。这就是延平中华土猪跟山上的20兄杂交的，非常凶猛。呦，小心点啊！现在都不行，你看一下，是什么猪？是什么猪？可以啊。来，服务员那个往自己手收。来，1、2、3。哎呀，回文都不对了。别快点！服务员那个往自己。他应该晕了，刚才他都还抗拒了，你看，现在他就直接不抗拒了。还没下去。直接不抗拒，估计是晕了啊。走了。二哥忙太久，这两只鸭。谢谢你，风吹云动，天不动，水推船一岸。下锅。
牛有风险，抓牛需谨慎。下面见证奇迹的时刻。作对，用半生换来体会，回首往事，随风一追不回。多少人为了我就知道这本命年不是那么好过的，这么多人为啥就顶我呢？哎呀妈呀，膀胱差点让他给我挑出来。哎呀，汤了利息就来吃，买到新人个甜汤，自动银行来人上网里担担，人生你就可用来同生活的。朋友，咱汤了利息就来吃，买到新人个甜汤，自动银行。点亮红心来找我，自家犬舍常年繁殖3到5个月，精品小红马。如果想买好马犬又便宜的朋友，点亮红心来找我，自家。夜半风雨声，惊醒梦中人。谁在立秋之后时常来叩门？若终其一生，人为情所困。有人啊，这个人，我说的几话的，那样的不帮他打倒了。刚才没有的，他到最了也那个。哇塞，太好看了，太好，特别舒服，每一个颜色都好看。好多人说喜欢，不知道怎么购买，现在我教你。先点亮右边的红。来了吗？啊，这玩意儿咋那么烫呢？你懂啥呀？我跟你说，成熟的道路上你必须得受点罪，坚持一下啊，是吧？你说的也对，再加点油吧，我感觉温度还不够。有人。骨头没有毛的。好香，蛋黄很香，汤汁很鲜美，汤好喝，没有骨头没有毛的，好香。有点高啊，你得把火调小点啊。小伙子，这炸龙虾呀，油温非常重要啊。来，我先给你试试温度咋样？哎呦，这温度啊有点高啊，你得把火调小点啊。小，好家伙，这是什么东西？这是牛魔王吗？这是。
不得不说，印度三哥的牛王确實夠霸氣呀！光這對大腳能有多？今日嚟燒一隻靚嘢啊！夠大隻啊，3斤幾一隻噶啊！衞生部小事，今日多老鼠啊！大家好。完美。完美。加上青椒，盖上锅盖。别弄，吃鱼了。放上我们这里的南瓜，加上葱花，加上西黄柿，加上我们这里的特有香料，加上青椒，盖上锅盖。可生气了哈！可生气了哈！吃个八大线，这个没有。中华捕鱼哟！老铁们，今天我又吃鱼了，乡下人跟城里人中华捕鱼哟！煮熟的鸭子嘴硬，这还没熟呢。哎呀，我这一个个的真往上烫啊！有没有明白的？这到底是干啥呢？